最近都在谣传啊，内塔尼亚胡在空袭中被炸死了。以色列为了辟谣呢，结果越描越黑啊。很多人都在说啊，这个内塔尼亚胡不是好端端的出来喝咖啡了吗？那些说他遇袭、说他重伤的传闻，现在看来不过是互联网上的集体臆想罢了。以色列的强人形象依旧，美以同盟，不动如山啊。这场公关战，内塔尼亚胡赢麻了。如果你有这种想法呢，我就觉得太幼稚，太简单了。这里的真相，内塔尼亚胡毕竟纵横中东几十年，哪有这么容易被干掉？但是以色列这种奇怪的操作，不管内塔尼亚胡死没死，已经不重要了。重要的是，以色列这个国家政治信用从零变成了被别人看笑话的地步。这波危机公关让吃瓜群众变成了路易16，完全摸不到头脑。这也是美国和以色列霸权体系在2026年的一次大规模系统宕机。你以为你在看一个小强坚持活下去，其实你是看到一个帝国在用像素点来掩盖自己漏风的底座。各位早上中午半夜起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啊，我是五人。内塔尼亚胡这次即便是物理上没有死，他在政治上和地缘上的信用已经是个死人了。这场灾难性的公关不仅没有止损啊，反而成了全球资本逃离中东的信号弹。更重要的是啊，在华盛顿紧盯那几根 AI 渲染出来的手指头抓耳挠腮的时候，真正的战略风暴已经从台海刮起来了。赖清德还在那儿做着皇民化的美梦啊，殊不知这48小时的战略窗口期已经让亚太的牌局彻底翻转了。那么我们先来复盘一下这足以载入公关史册的数字现形记啊。3月15日，就在那段号称粉碎谣言的视频里，内塔尼亚胡坐在一间光线极其考究的咖啡馆里啊。但是如果你是行内人呢，一眼就能看出这种违和感。画面里那种 0.01 秒的指节抖动，还有那种跟背景环境光完全无法匹配的边缘锐化，就是现在最顶级的 AIGC 实时渲染也抹不掉的算法体味。以色列为什么要冒这种天下之大不韪的风险，去发一段经不起高倍镜推敲的视频呢？原因只有一个啊，战时内阁已经停摆了。当时耶路撒冷的防空警报响了整整1个小时，伊朗的海巴尔导弹直接撕开了大卫投石所的防御网。在那种混乱的指挥链里，哪怕内塔尼亚胡只是轻微的擦伤，只要他在24小时里没有露面，以色列的信用违约互换费率就像脱缰的野马一样往上飙啊。在金融博弈的世界里，这种叫做政治保证金催讨啊，那些华尔街的秃鹫们可不看你的官方通稿，他们看的是实时的数据。视频发出来以后，以色列的货币呢确实有个短暂的回弹，但随即就开始更疯狂的抛售啊。为什么呢？因为聪明的钱看穿了，如果一个国家的首相需要靠数手指这种低级的噱头来证明自己是碳基生物，那这个国家的防御体系和指挥中枢就已经到了必须靠数字替身来打补丁的地步。这在战争史上叫什么？这叫指挥系统远程降级。当内塔尼亚胡被迫进入这种数字生存模式时，以色列对周边的震慑力已经归零了。以前人家怕你的摩萨德，现在人家笑你的美公司。这种公关灾难已经在经济上造成了很大的影响啊，因为以色列的安全溢价已经彻底消失了。所有的航运保费、投资风险评估都会把领导层失能风险这一项直接拉满。你觉得这杯6支咖啡特朗普喝得下去吗？董王现在那是比谁都急啊，他手里那个1600亿关税退款的烂摊子还在冒烟呢。如果中东的代理人再变成一个需要 AI 维护的虚拟形象，他在3月底访华时手里连一张能擦汗的纸可都没有了。所以他拼命的想把会面往后推，其实就是在争取时间啊，看看能不能在中东的废墟上找回一点美西方的面子，
但是这个事儿最精彩的转折点不在耶路撒冷的咖啡馆，而是在台海的云层里。就在3月16日啊，内塔尼亚胡还忙着辟谣的时候，大陆的26架军机和7艘舰艇完成了一次教科书级别的饱和式环岛啊，这可不是以前那种意思意思的巡航。歼16挂载着最新的空对地防区外打击武器，05大驱直接横在东部海域的战略要冲。这个时候啊，选的就太毒辣了。美国现在是个什么状态啊？福特号航母在冒烟，地中海的防空导弹在吃土，华盛顿的法院在讨债。在这个瞬间，美国对亚太的干预能力已经缩水到近10年的最低点了，这就是所谓的战略窗口期了。在这48小时里，无论台海发生什么，美国呢，除了在推特上发几句不痛不痒的谴责，他连一个航母战斗群都调不过来了。这个时候，赖清德在干什么？他在那儿大谈特谈什么台日友好，甚至公然给当年的日本侵略者和殖民者招魂啊，美化那段血腥的殖民历史。这种言论在平时可能是为了骗选票，但是现在这种战略对峙的关口，这呢就是赤裸裸的自杀式挑衅啊！赖清德这种皇民化的心理，本质上就是一种极端安全焦虑啊！他发现美国这个保镖已经开始玩数手指的 AI 了，所以他急需找到另外一个精神母帮来寻求慰藉啊！但是他忘了，日本现在的处境能比美国好到哪去呢？中国最近的出口管制啊，让近5万家日企处于连坐的边缘啊！东京现在的姿态比以前任何时候都低。赖清德在那儿美化日据时代，以为能换来一点外部支援，其实呢，他就是在给自己挖坟坑啊！大陆这26架军机的动作呢，其实就是对这种数典忘祖的言论的直接回应啊！这不仅是军事上的示威，更是政治上的清算。我们用雷达信号和飞机的轰鸣声告诉那些还在做梦的人，当美国陷入中东的泥潭，当内塔尼亚胡沦为数字替身，当特朗普被战雾缠身的时候，亚太的秩序已经由不得你们这些精神皇民来指手画脚了。你们就说吧，赖清德现在看雷达屏幕的时候手还抖不抖？不过也有可能啊，赖清德根本就看不懂啊。大家看清楚这个系统里根本的逻辑，全球的乱局本质上就是美国这台老旧的秩序服务器在重启。就在这48小时里，油价暴涨，导弹乱飞， AI 替身现身，这些呢全都是服务器宕机后的报错信息。在这个乱局里，中国的机遇就在于我们是唯一一个离线备份且算力充足的系统。当全世界的资本都在为内塔尼亚胡生死而担惊受怕时，他们看到的是中国在巴拿马港口的法律反击，看到的中国北极航线实时推进，看到的是香港银行里一笔笔惊人的财富管理数额。聪明钱挣到哪里跑呢？数据是不会撒谎的。以前我们讲机遇啊，可能还要看美国的脸色，看美联储的利率。现在呢，我们要看的是自己的“15-5”规划，看我们歼35什么时候能够大规模铺开。这才是大国博弈里的最高境界，你乱你的，我按我的节奏换家。对于普通人来说，这种机遇呢就更为直接了。当美国的关税大棒因为违宪而变成废纸时，这意味着全球贸易结构要重组了。当台积电因为地缘风险被华尔街减持时，这意味着半导体产业链的估值逻辑要重建了。如果你们现在还在盯着那些所谓的蓝筹股不放，你可能真的就会被时代的巨轮直接碾过去了。我建议大家去看看那些真正掌握生产资料、掌握核心供应链企业啊，在这个像素化的时代，只有能拿在手里的最硬核产出的东西才是你唯一的救命稻草。内塔尼亚胡那杯咖啡其实就是这个旧时代的缩影，看起来光鲜，其实全是算法；看起来很强硬，其实满是 bug；看起来在掌控，其实连自己几根手指都说不清楚。这种虚假繁荣的崩塌是我们这一代人最大的红利啊！当幻觉散去，留下的就是最实在的市场空白和权力真空了。谁能在这个时候保持冷静，谁能在这个时候看破那些数字伪装，谁就能在接下来的财富洗牌中笑到最后。现在的局面就是美国在修图，以色列在演戏，赖清德在做梦，而中国在发牌。
这牌局才刚刚开始啊，你打算跟住还是打算弃牌离场？好了，今天这一大波硬核拆解，信息量可能有点过载啊。如果你觉得五人今天戳破了那些所谓的强人辟谣的遮羞布，让你看清了台海和中东联动的底层逻辑，请务必长按点赞和转发。我有个问题还想问各位啊，如果你现在拥有定价权，面对内塔尼亚胡那根重影的手指和赖清德这对招魂的演讲，你会给2026年亚太局势开出什么样的赔率呢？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最犀利的见解，咱们评论区接着死磕。我是五人，我们下期视频再见。